大家好，我是张叔啊。我的人呢有个怪毛病，之前买那个电锯呢，就一天的都这里去给树枝，那里去给树枝。你看这里买了个那个冰温船，我只用10干就干。今天带着我侄娃子买了个兔子，你看就跑到那个粑粑里头来，又搞野炊了。二狗把菜块拿过来。电锯是吧？啊，这个起烂了的哈，起烂了一把火的，我就把我当中我去。今天呢运气倒好，起火的地方呢都是那个先前用过了的，直刚刚的就拿到那里来，把火一架起，这儿把炭了丢到这里。炭升起了，这儿呢把那个竹子给拿来划成块块，慢点好了来穿了兔来好烤。你吹得到好说搞那个叫叫。那个里头就那个救生叫叫的嘛，还有那个改刀不搞落个了哈，还有那把刀里。我的搞你看这个表示加油噻。发成那种小壳壳了，现在把那个小灯儿来逗到粑粑里头，把它那个血尖，这儿好穿那个兔的。现在出门也搞忘记了，这个没有开封，这儿学起来对到牙的。但是开了封的呢，挤快的又挤不走，那个就是属于管子了，是没意思。这个竹子呢都学尖个了，啊，丢到那边。这儿呢拿来挖个档档，然后再高头再面两头试，那个兔儿放到这里就可以开烤了噻。走去，走去。坑坑挖好，现在开始把火搞到那个坑坑里头来。万事俱备，只差兔儿了，开笼了。这个兔儿呢，把水给它清洗了哈，这儿拿那个2块棉票，哪怕那个几个腿给它固定了，它那个要不然它才弄得摊得开噻，嘎，对不对嘛？对不对，罗狗？啊，对。后面烤全兔肉，往里走，上火。二狗，听表示把酒拿过来噻。酒还是真香。等一下来划。好烫啊！我跟你们讲嘛，其实我早都口干了，一直忍到在。后来想到罗二狗呢，好吃兔儿的，先整他一个再说。来吧，兄弟。哎呀，过得瘾了的。哟，翻个面。给它给点小牛牛，好入味些。哎呀，好臭！水瓶烤干了，这儿开始给它撒点冒冒盐在里头，要不然这儿没得味道的。哇，这要起迷糊了哦，起点那个。好，对的。整块那个馒头片咯，二狗要吃个人自己捞哈，那里有牛奶哈。好。整那个兔儿就要整得。
我说刷点油。今天这个炭呢，火力太猛了，把那个灭火你看嘛的，都烤断个了。现在把它来斗起，真是老得烤。这是那个调好久。还要烤点好的噻，把那个水那个腿的那些，把它那个性干，我跟你讲嘛，那个叫起来才香，简直就是不白了。这个断了的我啷个只能那么子抬着烤了噻。后面烤全兔儿烤好了，你看到嘛？烤到外香里嫩的，巴适到板哦！我这儿口水都来了，再给它撒点儿孜然粉，撒点儿海椒面，开干。再撒点海椒面，闻一下香不香？香的很。来，开背，来个笨哦，我来野蛮的，吹，哇，好安逸个，好爽，直接扯了嘛，把个扯嘎，直接蹦就蹦好了的。会吗？哎，当他妈侄娃子搞忘记了哒，来，喝起走哦。爽歪歪哇！我吃到跟个妹子家强，大口就整的哦，那么子笨的才香，香不香嘛，对不对？香的很。啥子？在我两个那么子分哇，你一坨我一坨啊，嘎，这么这个笨到吃的。吃到起来。后面啊，我侄子两个呢，就慢慢整起走了哈，对吧？干了这瓶酒了哈。拜拜。